今天要介绍的是儿童仿真3合1煮火锅加加酒。这一款呢，它是多功能式的烹饪加加酒玩具，有蒸笼，那底下可以变成烧烤。旁边这个是旋转火锅，它有3种不同的多功能，以及附赠许多玩具，还有餐具组，可以让小朋友练习拿筷子。介绍一下玩具的细节，那这边可以看到呢，有各种不同种类的食物模型，那每一个呢，它的上面都有一个很可爱的笑脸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在烧烤以及火锅上面可以玩的食物模型哦。那它的造型呢，非常的逼真，像这个呢，它是切片的洋葱，那它这边呢，把洋葱的纹路呢仔细刻画出来，非常的逼真。那这里使用的材质呢，都是高级的 ABS 塑料，它的边角都有做处理，不会刮伤手。那它每一个呢，都有一些很特征的部分，都有把它做出来。像这个是青椒，然后这里有玉米、豆包、饺子等等，有非常多种的食物模型可以给小朋友玩哦。这边介绍烤炉的部分，看一下它的结构呢，是长这个样子。那它的边缘呢都有做圆角的处理，不会刮伤手。使用的材质是高级 ABS 塑料。它的颜色很可爱呢，它是粉色系的配色。前方这边是它的多功能按钮。那中间的部分呢，有这个旋转叶片的区域，是我们放置旋转火锅炉的部分。旁边这边呢，它是烧烤炉。那如果放上蒸笼的话，就会变蒸笼区。造型相当的可爱。那把这里呢翻到背面，那这里呢我可以看到有电池盒，那我们先把它的螺丝解开。这里可以看到需要装入3颗3号电池，那这里电池请使用全新的钛锌电池，请勿使用碱性电池哦，因为碱性电池电压太高，容易把我们玩具弄坏。那在玩的过程发现电力不够，或是气体没有办法正常喷出来的话，一定要更换新的电池。那这里的电池呢，需要自行购买。装好之后呢，把盖子盖回去，螺丝再锁紧。这里可以看到红色的按钮呢，是它的总电源。那 off 是关， on 是开。在玩之前呢，记得把这里拨到 on 这边。游戏里面有附赠许多的餐具，那这个是碗、碟子跟筷子，还有以及这个是夹子。那碗的部分呢，2个颜色是随机出货的。那碗的材质使用的也是高级 ABS 塑料，它这边呢有光滑的质感，然后有磨砂的质感。那握拿的尺寸呢，很适合小朋友。那我们这个游戏主要是要让小朋友来练习筷子的使用方式。那我们这边筷子有分4种等级。那第1种等级是最初阶的，是使用夹子。那可以让小朋友在握的时候呢，是很方便，这样是夹取食物的。第2种等级呢，我们可以使用筷子。那筷子因为呢，在小朋友在握拿的时候呢，有一定的难度，所以游戏里面呢，有另外附赠了这个矽胶的套子。那这个矽胶套子呢，总共4个，可以刚好2副的筷子都可以使用。那在使用的时候，将这个矽胶的套子呢，可以先将筷子沾一点水，然后呢，我们把我们的矽胶套子套在筷子上面，然后用旋转的方式轻轻的把矽胶套子套在筷子上面，这样子可以增加让小朋友在夹食物的时候的摩擦力。那这个是第2种等级。第3种等级呢，是将其中一个套子呢，我们先拿掉，然后换上一只是没有矽胶套的筷子，让小朋友去练习夹筷子的技巧。那第4种等级也是比较难的等级，就是让我们筷子呢没有矽胶套以及正常的使用的状况，这样子训练小朋友去夹取食物。
那我们要来示范玩法咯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先将游戏附赠的这个水瓶呢，先加入一些水，然后将我们的这个烤炉中间这边有一个注水孔的地方，把这个水呢注入进去。那水注入进去之后呢，中间这个洞呢，它是喷雾的一个孔洞，所以如果我们开启开关的话，这里就会有烟雾跑出来哦。那记得这边呢，它是冷雾的蒸汽，所以它其实是没有高温的，没有杀伤力，家长可以放心。那旁边这边呢，它会亮红灯。那我们这边来介绍一下它的功能。那首先呢，看到这里的按钮呢，有分为蒸笼、烧烤、蒸汽跟火锅这4种不同的模式。那这边这个暂停呢，它会控制它所有的被启动的按钮呢，都会被暂停。那我们现在先示范一下火锅。那按下去之后呢，这里呢就会跟着旋转。然后会伴随着音乐一起转动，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将我们的食物模型一起放进来，那就会被它这个叶片一起转动。那有可能会拨出去，所以这边可以把它再拿回来。那这里呢，小朋友可以开始练习用夹子去夹你想要的食物。2个小朋友来练习比赛，就是一人拿上一副筷子跟碗，然后去夹你们要的食物，看谁最快夹到，或是最快夹完所有的食物。那会在翻动的过程，就会觉得很像有火锅在煮的感觉，非常可爱。那这样子练习呢，可以让小朋友训练手眼协调的能力，以及握筷子的能力。那假设玩完之后呢，要按暂停，就按这个，它会哔一声，然后就会整个暂停了。接下来介绍蒸笼的玩法，那这边直接按下蒸汽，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效果。好，这边可以看到有点半透明白色的，这个是冷雾蒸汽，那摸起来的感觉是凉凉的，它没有任何高温哦，所以小朋友在玩的话呢，其实是没有杀伤力的，家长可以放心。那它的效果呢，其实需要电力很足够的状况下，它才可以喷出这么大量的气体。那所以如果这边万一它的气体没有办法正常的发挥出来，一定要先更换新电池。好，那我先将它这个暂停。好，那这样子暂停之后，它的蒸汽就会关掉。那我们先将我们的蒸笼先拿出来。那蒸笼的话有2个，那我们一般在玩的话，可以先将蒸笼放在第一个位置，下方的部分是空的。那这边你要放上其他的食材也可以，这样子也可以。那这边因为它是空的有洞嘛，所以它这个蒸汽是可以吹上来的。所以在上面我们就放上我们的蒸饺。那蒸饺也很可爱啊，它就是有很多个笑脸。那把这个蒸饺呢放在上方。好，那最后呢，再将我们这个蒸笼的盖子放在上面，这样子就完成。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示范一下蒸笼的这个按钮。那蒸笼的部分呢，因为它只有闪烁红色的灯，它就是代表说它有正在运作。那它会伴随着歌曲。那小朋友在玩的话，可以按下蒸汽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蒸汽就会从里面散发出来。那我们这时候打开盖子，蒸汽就会跑上来咯。这样是不是很像真的是在蒸我们的饺子的感觉？所以这个呢，其实是玩法非常的拟真，很可爱。那蒸汽的量也非常的多。那比如说我们这样盖好，蒸一下之后，蒸好了，我们就可以打开来，然后去用夹子把我们的饺子蒸好的饺子夹出来。接下来介绍烧烤的玩法。游戏呢有附赠3只的烤肉串，那这个烤肉串呢可以让小朋友自己 DIY 串上自己喜欢的烧烤的食物。那这边呢家长要注意一下，虽然它是使用软胶的材质，但是它这边还是比较尖锐，所以这边在穿的过程呢，就是家长要留意一下，不要让小朋友刺到自己
眼睛或者是其他的部位。那小朋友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食物串上去，那可以自由搭配一些喜欢的配色。好，那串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放上这个烤肉架。那这边呢，介绍一下，它这里有一个功能键是烧烤。那按下去之后呢，它这边呢也会一样亮红灯。它会搭配一些烧烤的拟真音效，那我们可以伴随着翻动我们的烧烤串。那还有很可爱的轻快的音乐。那想要让这个过程呢更拟真的话，可以按下这个蒸汽的按钮，那它就会发出蒸汽，就很像是我们在烤肉的时候有一些烟雾的效果出来。那烤好之后呢，我们按下暂停就会直接停止咯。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，它其实上面都会有一些水滴。那这个水滴呢，就是刚才有那个喷雾的关系，所以它就是难免会有一些水的。那这边只要用卫生纸把它擦干净就可以了。这款玩具可以模拟真实烧烤跟煮火锅以及蒸笼的玩法。那这些呢，都可以让小朋友玩出更多家家酒的乐趣哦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